有机肥料制作方法。一、甘草制作。甘草制作有机肥时，要将甘草和菜叶、土壤混合后堆积在空地上发酵，一周后即可使用。二、咖啡渣制作。咖啡渣制作有机肥的过程中，要将咖啡渣和腐殖土装入一个密封袋中，加入清水后扎紧，放在温暖的环境中发酵半年，发酵期间定期打开袋口排气。三、香蕉皮制作。制作有机肥时，要将香蕉皮和田园土混合，并用土壤充分掩埋香蕉皮，等待发酵完毕即可。四、草木灰制作。用草木灰制作有机肥时，要将甘草、蕨叶燃烧得到草木灰，等草木灰冷却后和土壤充分混合。五、蛋壳制作。首先将蛋壳轻轻洗干净，研磨成粉后撒入土壤中混合均匀即可。六、蚯蚓分解。蚯蚓作为生态系统的分解者，能够将菜叶、果皮、甘草、落叶食入腹中，并排出营养丰富的分解物，属于有机肥的一种。